咳嗽的患者过来就诊，咱们要做 CT， 查完以后，如果肺部没有明显的问题，那么就得找咳嗽的原因了。什么原因呢？比较常见的，咱们要做肺功能，再花几百块钱。为啥做肺功能呢？因为这个时候可能有个原因，就是由于您的气道内的咳嗽感受器过于敏感了。这种最常见的疾病是什么？就支气管哮喘。那什么叫哮喘呢？由于您的气道内有慢性的一个非特异性的炎症，这个时候可以使它那个咳嗽感受器特别敏感，稍微有一点风吹草动就会出现咳嗽。这种情况往往是和个体差异有关系，就是你本来就这种体质。有时候你可以想一下，你家里的父母呀，家里的上一辈啊，或者你的同辈啊，或者下一辈啊，可能有这些情况，所以这都是有一定的个体差异。这个时候呢，就需要衡量一下，来了以后咱们做肺功能，如果肺功能做了以后确实有气道的反应增高，气道高反应，而且如果达到了哮喘的诊断标准，那么就得哮喘进行规范的治疗。如果达不到标准的话，那咱们会找一下原因，是不是最近有感冒呀什么的，经过处理这个诱发因素，然后呢给一些止咳平喘药物，可能就过去了。但是呢，你还容易反复出现类似的情况，所以碰到这种情况，你也不用着急，也不用过分焦虑，这都和你本身的这种个体差异有关系。关键是你要及时到医院来找医生给你进行诊断，进行明确一下，这样的话他会给你一些很好的建议。比如说你感冒以后容易咳嗽，这个时候可以预防感冒呀，避免劳累呀，尽快用一些药物呀，这个时候就会使一些咳嗽症状尽快得到缓解。而且这个时候大多数是不需要用抗生素的，用抗生素是没有用的，它和细菌感染一般没有太大的关系，所以一定要找专业的医生看一下，不要自己随便就用一些抗生素，往往是得不偿失的。这就是咳嗽常见的一个原因。